这是青丘九尾狐的传说，也是我的故事。我用尽千年修成九尾，法力与记忆皆在九尾之中，却被魔王恶伤断去九尾，转瞬间一无所有。魔王恶伤，你夺走了我全部的法力，到底还想要什么？九条尾巴还不够你凶我，为什么还要污蔑我为妖女，让世人唾弃我？谁能想到，过去的我被奉为祥瑞，也有人说过要呼唤一声。仙君说要保护我，该不会因为我是祥瑞的象征吧？当然不是，我自由立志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仙君自由立志保护天下苍生，我也是苍生之一，所以才保护我。仙君才没有别的心思呢。法器还我，不要闹了。可惜，山盟海誓竟是谎言。仅剩的一点记忆，也是他帮助恶圣断我九尾。可笑，我没了法力，便会让你得逞吗？来做个了断，我这条命会那么容易给你？这是我的九尾。莲花，杀了他，把九尾给我。不打不伤，你快走。祥瑞的象征，无论是人是妖，都重来祈求我的庇护。也好，今后就由我来护着世间平安喜乐，山河安康。